各位弟兄姐妹平安。诗人他是用中的百合花来比喻主耶稣，因为他在地上的日子出生虽然卑微，但是所传的福音如同百合在春天遍布山谷，馨香气馨香迷人。一起来唱福中的百合花。耶稣是我好朋友，又是我的满友，超乎万人，我心全归他所有。他是福中的百合花，我心单单爱他，使我接近，使我完全有他。
切被造的都因向万有的主发出赞美的声音。凡有气息的，都要遵从主的圣名。我们属主爱主的人，又怎么能够不开口来赞美他呢？能够在这里一起开口赞美、唱诗歌，也是主所赐下的恩典。让我们一起来颂赞我神真伟大。尊贵荣耀主王，尊贵荣耀主王，在天地之上，愿万民都喜乐，天地都喜乐。主你满有荣光。我
万米高粱，特别咧，请大家起立起立。